别让地暖烤小猪啊！这两天接到咱们很多猪咳嗽的问题比较多，有一种情况非常特殊，需要提示大家注意，就是我们的保育期的仔猪在条件比较好的猪舍睡在地暖地面上，出现顽固性的非常严重的咳嗽啊！这种咳嗽我们叫肺热咳嗽啊！我们经常讲非常简单的一个案例，就是城里的孩子回农村睡炕都会咳嗽，道理是一样的，就是你的地暖温度太高了。很多朋友把地暖的温度和气温的温度给弄串了，也就是你在栏杆上或在棚里边挂一个温度计，通过那个温度计来调整你地暖的热量，这样是错的。也就是说，假设你的圈舍温度是标准的28度，你的地暖的温度要比这个圈舍的温度还要高很多。至于高多少，跟你猪舍的保温条件有关系。保温条件差的，你的温差大；保温条件好的，温差还稍微差一点，也就是地面温度可能很高了。这种过高的温度可能会导致小猪趴在小猪会贪热，会愿意在上面趴着，但是会使体内的热量水分蒸发特别多，而且会导致肺火过旺就咔咔咳嗽这种咳嗽你用药是治不好的。那怎么办呢？就是要协调好气温和地温的关系，在用地暖加热地面的情况下，同时串联上一些暖气片散热器。地面的温度的要求是手摸不凉，摸一会儿偏热摸一会儿温温的就行，不要求地面特别热。地面热了，你如果没有条件调整，那你就需要给它加电，加隔热垫加上个那个毛毡或者说是猪脚板，避免仔猪直接趴在一个非常烫的或者比较热的这个水泥地面上，这样对仔猪的呼吸道其实对它的这个健康度并不特别好。我们经常讲，这叫什么？这叫烤小猪不管是人或者猪，这么烤都受不了，呼吸道问题绝对严重希望大家能够注意到这个问题，避免出现。